杠，对不对？好，差不多就这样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很多积分的公式，剩下来就是背那个什么积分表啊，或是那个传说中的冲脱泡开送，不是传说中的那个猜猜送分数，对不对？好，啊，就这样的方式，所以只啊，猜猜送分数啊，就先猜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反正这是上学期的东西了啊，不然就拆开啊，那再来就送分数，不是，猜猜送分数是不是？忘记了。变数变换啊，对不对？分布积分啊，然后还有数值积分啊，对不对？猜猜换分数啊，啊，现在已经到下学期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没有猜猜换分数这件事情了，啊，所以你把这个东西啊，整个框架，你大概记一下到底要干嘛嘛，对不对？哈，啊，接下来呢，他就告诉你说，啊，到了二维或是多变量以上，对不对？啊，多变量以上的时候，假设是 f 是 x y 的函数。那，啊，这时候呢，你还是一样可以去算 df， 对不对？那，啊，df 就是 f 的 x 加上 dx， 然后 y 再加上 dy， 然后跟原来的 fxy 啊去做相减。那，啊，相减完之后呢，你把它拿去算一算之后啊，你就会算出像刚这个啊，你会算出1的 x sin y 乘上 dx 加上一的 x cos y 乘上 dy， 然后再加一堆有的没的项，好，这些有的没的项呢，基本上啊，就是会有 ds 跟 dy 乘在一起啊，所以你就会发现它很小，很小之后呢，来啊，这个东西啊，你们就把它定义成 f 对 x 的偏导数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呢，就定义成 f 对 y 的偏导数嘛 ，dy， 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再更神奇一点，它就可以写成，哎，倒三角形又出现了，对不对？就是它只要定义好这件事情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啊，哦，这个倒三角形这个东西啊 ，f 啊，它就定义成一个向量。所以你们现在要把它变成向量化，对不对？OK， 那另外一种写法呢，是这个呢，它直接定义成这个嘛，有没有？趴球 y 趴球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它把 f 写在上面呢，就是把 f 啊做到它前面来 ，OK 吗？好，好。它，啊，跟一维的时候有什么一样的地方？跟一维一样的地方是这样子的：如果你这个梯度啊，它不是零向量，好，哦，梯度如果不是零向量的时候啊，你就会发现说 ，f 啊是递增的，哦，或者是递减的。沿着，好了，写中文好了。沿着这个 gradient f 的方向，好，就是你顺着 gradient f 的方向呢就递增，啊，你沿着 gradient f 的负的方向它就会递减。OK， 所以基本上如果你的梯度不是零的时候啊，这个函数要么递增，要么递减，对不对？只要沿着 gradient f 的方向是要么递增，要么递减。所以呢，最后呢，你又得到，如果你想要找极值的时候 ，OK， 如果你想要找极值的时候，那你需要什么？那需要这个梯度要等于零啊，也是零向量 ，OK。或者第二种情况之下呢，就是它不存在。OK， 啊，也就是它的 df 啊，这函数的全微分啊，要等于零。好，所以这极值大致上到这边啊，你应该要知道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因为现在是在下学期咩，啊，下学期的时候就会多了一些啊。啊，下学期还多了什么呢？下学期举例来说，还告诉你说，如果你愿意围到二阶的话，那基本上有一个这个矩阵，对不对？
FYX，FYY， 对不对？如果你愿意连到二阶的话，第一项就是 F 对 X 二阶导数，对不对？然后再第二项呢，就是 F 先对 X 再对 Y 啊，先对 Y 再对 X 啊，在最后面这个是对 Y 做两次导数，哦啊，你要去看这个矩阵嘛，对不对？或者是应该是这个吧 ，b 平方减四 ac， 对不对？但是 f x y 的平方减掉 f x x 啊乘上 f y y， 对不对？或者是写成这样，的平方，然后减掉这个跟这个相乘。对，判断它极值的，判断它极值的这个部分 O 不 OK？ OK 哦，确定哦。啊，如果这个算出来 b 平方减 4ac 如果小于零呢？小于零呢，你就会知道它有极值，对不对？这是很麻烦的。啊，如果它大于零呢？zero point， 对不对？啊，如果它等于零呢？就是这个莫宰羊。好，大于零，小于零跟等于零。好了，有极值之后还有分，再分。对不对？它的这一项如果大于零，跟这一项啊如果小于零，当然你看 f y y 也行啊哈。那大于零的时候，代表它是一个正的，对不对？横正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是它的极小值，啊，这是极大值，这样 OK 吗？反正大致上分类就像这样。啊，要不然呢？就是你把 df 写出来啊，你把那个 df， 老师应该算过给你们看过，对不对？就是你把 df 啊勇敢的写出来啊，啊，因为它的前面那个几项啊，不做 df 啦，就是你令x 等于 x 0再加 dx， 对不对？啊 ，y 等于 y 0再加 dy， 你把它带到那个 fxy 进去，那你就会发现它算一算呢，它会变成类似像这样 ，f 的 x 0 y 0然后加上一些 dx 的平方的，然后加上有一些 dx dy 的，好，然后再加上有一些。dy 平方的，就是，然后它前面的系数啊，刚好就是像这样。写错了。那下面呢，就是这一个，然后这应该有个两倍，然后呢，再来就是平方。然后这整个在二分之一的样子，啊，再乘上二分之一，假设没记错的话，应该像这样。好，所以基本上你会发现说，哎，你整个算完之后啊，哦，你也可以把它用 s 0 y 0带进去，你就会得到类似像这样一个式子，就是 f s y 或是 f x 0 y 0的一个那个二次方程式。那这二次方程式横正横负，就用上面那个方式去看 ，OK。那，啊，基本上这里应该要有一个不会等于 x 0 y 0，啊，就它等于0好了，哦，你就会得到类似像这样的东西 OK 吗？看起来不太 OK 呵呵，有行吗？反正应该是会考的嘛，对不对？好啦，再来啊，再来呢就是它啦，微分教完就要教积分了，对不对？当然这里中间还有很多啦，我把它整理在最下面，就是这里中间有一堆变数变换的东西，
好，就是 x 等于 r cos y 等于 r sin 啊，点点点这一类的，好，你会发现有很多变数变换的东西在里面，啊，下次再来，好吧？哦，不是下次啦，就是待会再来。哦，你在一维的时候，你看到的式子是像这样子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答案等于 fb 啊，减掉 fa， 对不对 ？OK， 你在二维的时候呢？从 A 到 B 啊，假设你想积分的是 DF 的话，你想积分的是 DF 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从 A 到 B， 好、哦，它会是 DF 的话，上次我们曾经我们上面告诉你它长相长这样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 F 对 S 的偏导数乘上 DS，F 对 Y 的偏导数乘上 DY。假设你在积分的过程当中，你看到的类似有一个函数乘在这里，一个函数乘在这里，好 ，OK， 像这样这种情况的一个线积分，好，你要知道小心啊，它这个答案会不会是跟路径无关，会不会是一个保守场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再来，这个式子啊有很多种写法，从 A 到 B， 上次曾经写过给你们看嘛，你可以写 gradient f dot dr， 对不对？还有另外一种写法呢，也是写，就是假设你把 TNB 给学了、哦、TNB 就是这学期的一开始教的那些鬼东西，好、哦，所以要总共啊，总共有这么多种写法，就是要么写的像有 DS 有 DY 的项目，那再来呢，也有可能像梯度跟那个有一个函数的梯度跟 DR 去做内积的 ，DR 就是 DS DY 啦、哦，那三维就有 DSDYDZ， 那如果你写成线积分的形式呢，就会是梯度 dot tangent 那个 unit tangent 就是 切线方向的单位向量乘上那个 arc length， 所以不管它写的像这个上面哪一个呢，因为你积的东西还是去积 f 的 difference，OK、okay、吗？你积的东西还是积 f 的 difference 呢，所以最后呢，你就会得到。你就会得到这个 ，FB 减掉 FA，OK、okay? 啊，剩下的情况呢，就是除了这个以外，剩下的情况啊，就是把它的参数式丢进去，对不对？就是一般的情况嘛，一般的情况等一下再来讲。一般的情况就是这个形式的一般情况就是会写的像。就是有一个函数啊 ，f 啊，它等于 f 1 f 2好、哦，它的一般情况写下来呢，就是积分 a 到 b 的 f 1乘 dx， 啊加上 f 2的 dy， 它、啊、也可以像上面那些怪怪的东西来写，哦，那一般的情况呢，从 a 到 b 的积分，这个东西要怎么积？如果它不是梯度的话，它不是梯度场的时候，你要怎么记 ？OK， 啊，第二个是你怎么检查它是不是梯度场？对不对？怎么检查？检查这个嘛，检查这个就好了嘛。对不对？你检查它有没有等于零嘛？好、哦、啊，在这里，因为只有二维的时候啊，二维之后你只要检查这件事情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先检查这件事情嘛，就是这个叫它这个，因为二维只要检查第一方向嘛，所以就那就是 y 对 f 1对 y 的偏导数减掉 f 2对 x 的偏导数，如果有它有等于零，你就会发现它就是保守场嘛 ，OK。你可以稍微这样自己检查一下，当然这都要假设这函数啊不要有些给我怪怪的地方，就是说原点等于零那种鬼事情不要出现。好、哦，啊对了，当然这会稍微好算一点，对，好、哦、啊这个如果它是保守场的时候，接下来你还是要去把那个什么，把它的原来的那个小 f 找出来嘛，对不对？
啊，小 F 找出来怎么找？把 F1 对 X 做积分 ，OK， 做偏积分就好了，就是只对 F1 的，只对 X 做积分 ，OK 吗？还是我要写的更不用了哈？类似像这样，好，就是如果你确定这件事情对了，好，那这个没什么好说的，对不对？你要先找出它的 F， 那就是要找出它的 F， 阿史德。他这会找吗？使得他的 F 啊向量啊，就是这个函数的梯度。OK， 啊，如果找到这个之后，这个答案啊就会等于，最后这个答案呢就很简单了、啊。好，他就告诉你这个答案就是 F B 减掉 F A。OK， 啊，万一不幸的不是这个情况的话怎么办？万一你就给他 check 下去啊， check 下去之后就发现哇不对耶，怎么办？万一你一 check 下去，他发现他不对， check 下去发现他不对呢，大概也只有下面这种做法，对不对？第一个方法呢叫做硬干，就是用什么方式硬干呢？就是用你一维的方式啊。就是把那个 A 到 B 的那个参数啊，把它做出来，对不对？哦，把它从，当然这里头就是它不会给 A 到 B 啦，哦，这个时候应该会写错，我应该是写这样才对，某个 curve 啦，某个 curve，OK， 从某个 curve 啊，从 A 点到 B 点，好，啊，再来就是你把这个 curve 做参数化，然后把做参数化把它通通丢进去，就可以把这个答案找出来，对不对 ？OK 吗？啊，有时候。他写这样的时候，请你麻烦也是这样做哈、啊。有可能写这样，啊，有可能也写这样。OK， 好、哦，方法一当然是硬干啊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没有包一圈，你没有包一圈，你不要闲没事来一个 ，OK 吗？没有包一圈的，你不要闲没事的来一个归因定理的，啊，这个不能归因定理，因为你只能硬干，对不对？硬把它做出来，啊，当然第二种方式就是你在硬干过程当中，你可以找到一个有梯度长的，把它 cancel 掉，然后我只要算一个简单的，就是上次教你们那一个，就是你可以抽出一个是它的刚好是一个梯度，哦，就是把 f 啊，就第一种是硬干啊，啊，第二种呢就是把 f 啊写成一个某个东西的梯度啊，然后再加上另外一个 g，OK，啊，就上次。跟你写过那个就是啊，我把函数的梯度写出来之后啊，哦，梯度写出来之后，剩下那个 g 啊，啊，剩下那个 g 的部分我来积，这样就好了。OK， 你会使得这个函数啊变得简单一点，好算一点。OK， 还有人在告诉你 g 是什么？好，有之后再告诉你 g 是什么鬼东西。来，哦，写出这个之后啊。他们就开始讨论啊，今天是在讲故事的。哎，写出这个之后啊，假设它不等于零的时候，等于零跟不等于，你可以做这件事情嘛，哦，好啦，啊，接下来呢，这个 C 啊，它就会进化，对不对 ？C 呢就进化到绕一圈，对不对？啊，绕一圈之后啊，哦，假设如果你想要绕一圈，然后。f dot d r， 对不对？接下来就跟你说啊，我这个 curve 啊是这样绕一圈的 ，OK？ 啊，这个 curve 是这样绕一圈的时候，假设跟刚刚上面一样的情况啊，它的这个啊，哦，啊等于零，啊这个东西因为它是保守场嘛，所以这个答案一定是零。啊，这个啊，如果它不等于零呢？OK， 它就不是保守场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不是保守场的时候呢，这个式子啊，你就可以另外一种方式，好，哦，就会变成像这样。哦，目前都在讲二维的，三维的等一下再来讲。OK， 就是二维里面 Omega 跟 C 的关系式啊，就是像这样。
画得不好。外面这一个呢叫做 C， 叫 C， 然后呢里面那一个呢叫做 Omega，OK，、okay， 你就可以用从积分的方式啊，在 Omega 里面把它积出来，这是 CDR， 然后就假设它是沿着外面积，你就可以整个去积里面 Omega 里面那个旋度，啊，旋度这个东西有可能就是这个你如果让它好算的话，克罗 F 它是一个很简单的数字，就像上次我们算出来克罗 F 觉得算是个常数 ，OK， 啊常数的话就很好做，对吗？所以他告诉你一件事情，就是你想要用那种保守场去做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就像你用保守场去做的时候，你可以去 check 它的那个克罗 F， 那克罗 F 有没有等于零？啊，有等于零的话，它保守场啊，保守场你积一圈的时候，它当然要等于零 ，OK？ 那如果 F 不是保守场的情况之下呢？你要去算这个线积分啊，好，沿着外面这样绕一圈，逆时针绕一圈的线积分啊，基本上呢，它就会等于 curl f 啊 ，dot a， 啊，那 curl f 乘上 da，OK，、okay， 好，这是它的旋度 ，OK， 这是二维的嘛，二维的 green 定理，然后呢，到了三维之后呢，好，三维之后就长这样，对不对？就是上次我把曲面把那二维的曲面这样往上面拉出来的 ，OK， 它就会是一个二维曲面上 curl f 啊 dot ds 啊，或是这个 curl f dot n ds， OK， 就是长这样，这画图。这里的 omega 是下面，对不对？那、啊、这里的 s 呢 ？s 是什么呢 ？s 就是，我给你擦掉好了。s 呢是像这样子的一个某一个怪怪的 surface， OK， 就是一个很奇怪的，像这样子的，它像这样的一个 surface s， OK， 就是从前面后面都有了，从前面到后面都有。然后往上面把它包起来，那个 surface，OK，、okay， 啊，这个 surface 呢，基本上呢，很像这样子，啊，这上面就有一小块 ES， 对不对？那、啊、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帮它配上一个 normal， 啊，它就会变成 n hat ES 啊，这个鬼东西就是上面写的有像的那个 surface element。OK， 好，就是你把这个 service 配上一个 normal 之后 ，n 乘上 ds， 它就变成这个 ds 这个向量。OK， 就是二维跟三维的情况都一样。二维的情况，你可以把它从 c 变成一个里面的内部的积分，而且还不止。假设，当然，这个除非你自己闲没事干。闲没事干就是你要把一个二维的积分呢弄到三维曲面上去积，这也行啊。就是你会不会那闲就没事干而已，好吧？所以基本上大致上呢到这边呢还结束，因为还有接下面的，下面是什么呢？好了，下面呢又发生了一件那个怪怪的事情。这个怪怪的事情是什么呢？就是假设啊，如果你把这个 S 啊把它关起来，关起来意思就是上面有一个，下面有一个 ，OK， 啊，上面有一个，下面有一个情况之下，你会发现这个答案一定会算出来等于零。为什么啊？因为上面的那一个是这样转，积分是这样转。如果你要同样的东西把它转过来，转到下面，它变倒着转，啊，一个正着转，一个倒着转，所以刚好不巧的起来等于零 ，OK， 啊，一个正转，一个倒转，加起来等于零，啊，这个东西。跟你那个，上面那个东西有点像，对不对？本来在做线积分的时候啊，
现积分啊，这样加起来，这就会等于零。啊，如果你现积分要等于零的时候，你就要去检查那个克隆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你面积分这样咚咚加起来等于零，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你要怎么去确认它会不会加起来等于零？一个曲面的面积分，你怎么知道它答案算出来是不是等于零？觉得呢？这还记得吗？什么样的曲面这样加起来会等于零？假设我把它变成一般的函数啊，就是一般的函数啊，就是假设我设一个 f 向量啊，它会等于 f 1 f 2跟 f 3对不对？哦，啊，假设我想要积的东西啊，是在一个 surface 上面给它绕一圈，全部积起来。然后我想要算的是这个 f 啊，去内积 n hat ds， 哦，或是这样绕一圈起来，积分这个 s 的 f dot ds。OK， 什么时候它会等于零呢？什么时候它连算都不用算？就跟上面那个一样嘛，对不对？保守场啊，这里还有保守场嘛？哎，好像不能这样一个保守场，对不对？只要你先 check 一下这个东西就好了。哦 ，check 一下啊。它的 divergence f 啊，它的散度 ，OK， 如果它的散度等于零的时候啊，上面那个积分啊就是零 ，OK， 这个答案就是等于零 ，OK， 啊，如果它不是零呢？啊，如果它不是零的时候啊，刚刚没有理解它。哦，如果它不是零的情况呢，它就是这一条，明白吗？如果它不是零的情况之下，就是这整个 surface 上面的积分，哦，就是 f dot nds， 也就是那个法向量的通量，就会发现说这个整个法向量的通量呢，整个加完之后呢，等价于算这整个体积里面的散度 ，OK。这样 OK 吗？所以从头接到尾，对不对？所以到这边啊，就是你可以用散度定理去做啦。OK， 所以这样 O 不 OK？ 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啊，当然，至于剩下来的那东西怎么做啊？那是非常 detail 的事情，对不对？举例来说，万一不巧的，对不对？就是刚刚那都是很好做的，因为你会发现说，啊，如果 close 起来，那个都是有，这个都是它的旋度场啊，这个刚好可以弄一弄就算出答案来，对不对？所以只有这几个东西是你要特别去注意的，对啊，万一不幸的。哦，它是叫你做一个 surface 的积分啊，不巧的这里一个旋度的时候，那怎么办？那就只能硬干，就是剩下的就是你的硬功夫要把它做出来的。就是如果不是长得这种形式的，有没有？如果不是长这种形式的，你就要看那个曲面啊，你就看这个曲面怎么做，对不对？假如说 z 如果那个曲面万一等于 f(x,y)。好，啊，你的曲面的那个 ds element 啊，对不对？就是，哎 ，fx， 写错了 ，ds 这个 element， 好，啊，就是那个 f， 哎，跟。
好的一加 fx 的平方加 fy 的平方的 dx dy， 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你是用 x u v y 的 u v 啊 z 的 u v， 用两个参数去描述这个曲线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叫做，如果你是用第二种描述方式哦 ，r 的 u v， 你把它写成像这样 ，OK， 这时候你的 ds 的 element 呢就会变成长度 r u cross r v， 对不对？然后 d u c v， 这样 OK 吗？哦，就是万一你不信的。上面不满足上面这种鬼东西的时候呢，你只能硬干自己做下去的时候，就是，这个不是一个旋度，哦，它不是一个旋度的情况之下，你只能自己硬干做。就比如说这里这个式子给你写一个 x 加 y 加 z， 那，啊，你怎么知道 t u 是谁 ，normal 是谁？但是你可以把它照回去啦，就是你可以把它 normal 照出来，那你故意照一个函数 f 啊去满足这个式子，这就是上礼拜我们教的嘛，就是。假设你这条积的东西是从右边那边先过来的，哦，那你就要想办法去把这个东西照出来。那照完之后是它刚好满足这个特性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那就可以刚好把用这个旋度定理把它弄到，用那个旋度定理把它弄到那个线积分上面。啊，如果但人之间不会这么刚好，对不对？刚好万一不幸的哦，真的是你要自己想办法做的这种情况呢，哦，你就只好硬干。ds 对不对？啊，等于这个啊，硬把它积，把它积出来，对不对？啊，再来，当然更上面一推上去呢，这当然就会有二维。二维这里的话，就是你可能要积的，就是在一个范围里面的 dx dy， 对不对？好，这种比较 detail， 下一节课再来讲，这样 OK？ 好，啊，再来就是这里 ds dy 你会换了。啊 ，dr 会不会换 ？dr 应该不用 ，dr 应该认识。ds 会一维的 ds 会不会换啊？嗯，一维的 ds 在哪里？啊，在这里。好，就是如果它只有一维的 ds 的话，好，那 x 的话是一个，记错了。r 呢？好，是一个 x 是 t 的函数。y 是 t 的函数，对不对 ？i 的 ds 呢，就会等于 r prime t。r prime t， 对。t 它的长度 ，dt，OK 吗？好，所以差不多，类似都是这样子弄出来的吧。那我 OK， 还行吗？哦，你可以，因为它是，你可以，你也可以只画一杠啊，看，只是会跟绝对值混淆而已。啊，不是绝对值啊，因为 r prime t 的时候会有 x prime 跟 y prime， 所以它是一个向量，向量的长度，所以是这个答案算出来是根号的 s prime t。方加 y prime t 的平方，这样 ，OK， 好，啊，不是绝对值哦，啊，是绝对值啊，一样，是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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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画一杠，画一杠，画一杠，啊，就画一杠吧 ，dt， 好啦，那跟下面这里也可以一样，只画一杠就好了，大家想画一杠，我们就画一杠，好，随便你们，来，好啦。OK 啦，哦，啊，到目前为止有没有问题？就是从头到尾帮你告诉你做这件事情啊，就是微分，哦，一维的微分大概像这样，啊，到了二维之后呢，就变成了 df 啊，就变成跟梯度有关的东西 ，OK， 啊，如果梯度，对不对？除了可以判断它的增减方向的话，梯度等于你可以找到极值。对啊，梯度等于你可以找极值之后，你还可以透过二次微分，哦，二次微分的那个项啊，
你去看他说，那、啊、他大答案到底会变成什么，对不对？啊，再来，哦，啊，如果你要一维的时候积分的时候，如果你是函数啊是微分的形式的时候，是 df 这个形式的时候，你就会可以头尾相减，对不对？那二维的时候呢？二维的时候呢，基本上如果你是 df 的形式，你也可以头尾相减，就可以把答案算出来。那、啊、万一不行的时候呢？万一不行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生这种情况，就是你要这样做，啊，再来第一个就是应该，第二个就是把它写成梯度，再加上一个 g， 啊，这时候如果你把它绕一圈绕起来，你就会发现它积分等于零，这是它的梯度，如果它是梯度长，或是保守长。就会发现它加一圈绕一圈起来会等于零 ，OK。然后再来就是，反正这个 surface 的积分呢，哦，曲面上的积分，二维曲面上的积分跟三维曲面上的积分，哦，都是可以做的，哦，都是可以等于剩下它后面剩下在上面绕一圈 ，OK。啊，剩下这个曲面的积分，如果你把它包一圈呢，那个旋度积起来也会等于零 ，OK。所以这里啊，其实有一些。identity 啦，啊，要你们背的话呢，看你们背不背，对不对？啊，不是啊，不是背啦，就是你们自己可以，这个会等于零的，OK 吗？就是上面。上一次我只有写出来，但是后来因为黑板坏掉，所以我就没有做说明的这一圈，这一圈什么鬼呢？这里啊，啊，这是所有向量微积分的那个 identity。所以啊，如果这个真的要考下来的话，你会觉得你会真的会疯掉了。OK， 就是因为有太多式子要你去记，所以我把这个留给你们，你们自己去看。好，我只帮你们在刚刚最下面的这个地方啊，得到两个 identity。这两个 identity 呢，分别是 G 跟 H， 好，就是这两项。好，等一下告诉你这两项。啊，这两项其实它只是告诉你说一个保守场的那个旋度啊，一定是等于零的 ，OK。然后再来呢，一个旋度场的闪度啊，也是一定等于零的 ，OK。这有看过哦，很熟悉哦，但是我没有想要证它就是了。如果你要全部拿来用的话，好，只是告诉你说你在那个整个过程当中啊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哎，啊，上面其实是 F 嘛，对不对？F 如果是刚好什么时候会等于零？如果它是梯度长的时候嘛，所以基本上你就有这一项了嘛。OK， 就是 curl 啊，这后面是弄那个梯度长啊，梯度长基本上就是保守长啊，保守长弄下来、啊、就会等于零向量啊，但这个要写零向量啊，所以这是一个保守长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保守长。保守场它的旋度啊，哦，它是一个不旋的场 ，irrotational 的那个 field， 啊，所以基本上你就会发现说啊，这个 curl 起来会等于零，好啦，啊，如果万一你真的要给它包一圈，哦，你在曲面上真的要给它包一圈，啊，包一圈的时候呢，在这里啊，你要检查它的时候，你要给它包一圈起来要检查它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发现说呢，这个啊，上面什么时候等于零？这个时候会等于零，对不对 ？OK， 啊，你什么时候算出来会等于零？那个闪度等于零的时候嘛，啊，所以在这里啊，你会得到一个 identity 是这一个，这个，啊，这个 cross 一个向量场，啊，这个算出来了也会等于零，你会得到这两个 identity。啊，当然，如果你硬要说的话，总共有这么多个。请自便，对不对？你要自己来的话，对，很多，啊，当然这个你要熟悉的哈，就是如果你真的后面要做向量微积分的时候，这一堆，请加油。
背起来就对了。哦，我已经告诉你，这两个至少 G 跟 H 你不用背啊 ，G 跟 H 你做一做就知道了。OK， 啊，然后后面那个怪怪的 curl curl F 啊，你在那个这个你在做电子学的时候就常常用到，对不对？啊，跟这个 curl F G，、啊、这个很多啊。啊，还有那个，其实这个这一章，如果你老诶，你不是有人要叫老师给习题嘛，对不对？那、啊、如果你真的要给习题的话，你还不如去练这个比较快一点。对，对你们之后，我是说对你们之后比较有用。OK。啊，对本章节的考试可能没啥用处，因为反正老师已经决定不考了，万一考下去，可以试试看。要考吗？我们可以马上决定要不要考，反正今天有讲了嘛，反正也立在这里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马上。礼拜三，哎，礼拜三你们想要让助教上嘛，对不对？还是让老师上都可以。当然没有要考试啊！你们想要再考一次吗？还要再考一次吗？再考一次当然再加分啊，还不错。因为我稍微统计了，我刚刚已经上课前我稍微偷偷看了一下，目前大概就是那个期末考应考分数是平均分数是60分，但这个60分呢，包含了很多已经已放弃的那一堆120。等一下，包含很多是负的啊。没有没有负的，负的只有几个而已，一个到两个而已，不多。负的只有一个到两个，不多。负的就贡献了。负没有负的，负的就是零而已，它只是归零而已，没有负的。因为那个 Moodle 里面的分数没有负数，所以基本上那个60分还有一堆是很多那个120帮你们贡献出来的。那个120到底是你们如果真的不做的话，那我也没办法，对不对？假设你已经，如果你已经放弃了，对不对？哦、那老师就只好把你当掉了，对不对 ？OK 吗？哎，老师有写过当人原则吗？对不对？啊，没有啊、哦，没有啊，下次再放个梗好了。还有下次已经来不及了。下次来不及了，顶多是一个礼拜后而已啊，对不对？哇，来不及了，这我们有趣。下次就是。如果你已经放弃了，那我一定会当掉你，就这样。是啊，你但放弃了吗？如果你已经放弃，我绝对会当掉你啊。是啊。好了，所以基本上大致上那个结论就是像这样啊。这边反正不考了哈，不考对不对？好，写下，不考。啊，但基本上。你会用到这两个啦，看起来你还是会用到这两个，因为那也不是说你会用到，只是说你要在检查它的时候，检查它是不是梯度长，是不是那个闪度为零的那个长的时候就会用到它 ，OK 吗？好，反正你还是会用到它啦，只是说不给你考上面那些杂七杂八乱七八糟那一堆有的没有，好 ，OK， 好啦。到这边先下课休息一下，好，下一堂再讲一些非常非常 detail 的东西，啊，啊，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来啊，如果是三吗？没有，我这边三就是你的公数啊，什么物数啊，这个东西啊，啊有向量微积分啊，不知道你们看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，你们系有没有老师在开就是了。对，现在微积分可以开一学期，慢慢玩。就是后面那一堆 identity 啊，然后再加上那个什么 curl 啊，然后再加上 tensor 啊，因为这里还没有 tensor 哦 ，tensor 还没进来。还有 tensor 那个画一个圈圈，再一个打一个叉叉，那一个鬼东西。张量啊，好，你应该可以把张量拿进来。Thank you.
Thank you.
还有我用三只火柴，还可以。
好，开始来找很多问题来问，太好了。啊，刚刚有些那个有些人问到一些怪怪的地方哈，怪怪的地方就在说什么时候这个不能用 ，Green 电影跟那个什么不能用，就在说那个。这里有一个最常不能用的例子，有没有 ？s 平方加 y 平方分之负 y，s 平方加 y 平方分之 x， 有没有？如果万一是这个 f 的时候，这个 f 能不能用？这个 f 就不能用了嘛。OK， 首先第一个，它这里会有 singular 点嘛。OK， 你看这个 singular 点的时候，如果你把它包到原点，基本上它就不能用了嘛。所以这种情况之下，通常它是怎么做的哈？就是这边这个，哇，没地方拉了，还是复原吧。好了，我来想你，我还要圈入我。哎，你们那一堂礼拜三那一堂到底要干嘛？助教帮你们复习吗？反正助教也上得不错啊，对不对？对，助教复习吗？哎，助教嘞，狼嘞，啊，助教失踪了啊！没有上一堂啊，一样，我只是问那一堂课是要助教上还是我上而已啊？对啊，是啊，当然哦，对啊。所以，如果你要助教上，我们就叫助教再多上一节啊，就是最后那一堂，就是不是，就最后一次助教课，就直接教他上课，不用考试啊。啊，复习啊，对啊，就复习啊，真的纯复习。那第二节课是过来？就上课啊，对啊。考第二节课去跑步，也是不错的一个选项啊。对，好，也是一个不错的选项。好啊，反正啊，先这样啊。这样有没有问题啊？那就叫助教，要不要考试？想不想小考？那想小考举手。啊，好，那就没什么，不想小考了。啊，有了，一定有哈。所以就是那样课，我们就叫助教来上啊。就是，为什么教那么不好？可能大家觉得考没什么投资报酬率之类的。啊，真的吗？我要出很简单的题目吗？你出那个，
仿期末考题目就会想考，是不是？那要出仿期末考题目吗？可以完全都期末考题目，考期末想考期末考，就是期末考会考大概十几题嘛，然后你就把是是是是是抽个三四题来当小考。啊、哦，是是是是是是。我们已经不要出第一题，居然说助教名字是什么吗？有人提到，就是有人在那个留的啊，就是那个什么，不是叫你们想要期末考要考什么吗？有没有有人留了这个留言啊？我觉得不错啊，我们来考一下，不要每次都考老师的名字啊，我们考一下助教名字是什么？有很多要跪求五路的，我知道、啊。不要等一下要出高中数学，你们写不出来。这有非常有可能发生哦。突然，这是高中数学吗？有可能哦，有可能会发生这种情况哦。国小数学嘛，对不对？好啦。展开啊！你们那个披萨已经决定好了嘛？对不对？目前披萨的情况应该是那个达美乐跟披萨哈都差不多一样多啊。达美乐赢，达美乐赢啊！目前达美乐赢啊！反正期末考之前你们可以再去再投了啊。啊，不然这很简单，就是买46% 的达美乐加38% 的披萨，再加17% 拿玻璃。下一个走，下一个走。是披萨哈比较好啊。好，反正下礼拜一记得考完不要很伤心难过就走，至少外面吃个那个披萨哈或是那个达美乐啊，再走。很伤心去服学，没有在外面帮忙服务啊，边吃边考。这里面好像不太能吃东西的感觉。教具，水，所以我那题目里面有一定要有一题出到披萨，对不对？是。3D 立体。你这今天要我出披萨吗？披萨整栋光亮，好，我就出这一题了。不要记不出来啊！你不要记不出来啊！你不要记不出来啊！好，披萨整栋光亮，你们自己说的。啊、哦，对对，披萨转动观念不要记不出来啊、哦！我们自己都这么说了啊、哦。啊，就用这一题就可以把披萨拿进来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，那是教具，好。嗯、披萨转动观念哦，哎，有没有问题啊？披萨转动观念会不会记啊？不会。立马记。现在记。期末考书，现在记一下披萨转动观念，啊，不就是从积分的那个？一个圆上面，他就记这个事情而已啦、啊。你想要不固定也可以啦。好，披萨密度是一，是不是？是是是。正圆。啊，披萨是一个正圆。啊，所以，我觉得还不如直接那个 table 直接叫出来比较快，对不对？就是上网直接 Google 啊，有没有？就直接上网 Google 这件事情就好了。动惯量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加上一个 table 之类的。披萨，不是披萨吗？哎呀，管动惯量列表，里面就有了。你要学数学，你要 x 不是 x 的那个，有没有？ Wikipedia 里面你把披萨就得要嘛，看吧。哦。有没有看到薄披萨？半径为 r， 质量为 m 的转动惯量。薄披萨，薄披萨半径为 r， 质量为 m 的转动惯量啊。应该是用实心圆。那实心吗？实心圆。实心圆柱。啊、哦、这也可以啊，你想要圆柱也可以啊，反正答案是一样的、啊。那不是一样。对啊，一样嘛哦，答案一样啊、哦，不要那个。那答案就是你把式子列一列，啊，答案就那个了嘛，哈、哦，这么简单，对不对？
那还要考说披萨从上面滚下来之后，披萨跟实心球哪一个快，是不是？披萨跟实心球比，从那个斜面上滚下来。啊，反正最后你就自己积一积啦，就是在这个 Omega 里面积分，对不对？然后就积这个啊，啊，反正积出来就是二分之一 n 啊平方，大概就像这样。啊 ，dm 再把它换成 rho 乘上 da， 好 ，da 啊，一小块啊，因为 dm 是那个准动惯量是积这个嘛 ，r 平方 dn 嘛，啊 ，dn 你要换成密度乘上 da 嘛 ，OK， 啊 ，da 就这样换完就这个答案，对，所以这是焦距，这也是披萨，礼拜三，啊。看你们要不要考啊？你们刚不是很多人都不考，不考就不考啊，对啊。还要再问一次吗？应该不用吧？大家都已经决定了啊，就不考了。好，就这样啊。就期末考要拿考这个披萨才可以排在前面嘛，对不对？这是教具，我们可以跟外面那位北北要说这是教具，因为我们期末考这一题。对对，然后老师就在上面转转转，他不小心披萨就飞到大家那边去哈，你是怎样？对，一片披萨，啊，应该没有这么早开啊，大概可能最快可能要十点多十一点才会送进来。刚刚写到可以吃，对，好，好啦 OK 了啊、哦，反正大致上就是这样子啦，来。欸，还有什么还没复习的？啊、哦、啊，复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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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刚刚那个上面有些不能用的哈，举例来说，举例来说 ，f 是这个啊，好、哦，就是那个什么 x 平方加 y 平方分之负 y， 啊、哦、，x 平方加 y 平方分之 x， 对不对？那这个呢，你会发现它是什么东西的规点呢？它是 arctangent， 这样就好了。它虽然是 arctangent 的 y 分之 ax 分之 y， 对不对？它虽然是一个梯度长，但是啊，在原点的时候啊，哦，在 x 等于0的时候啊，这个东西是不能算的，对不对？啊，或者是你想要用 apply 它那个什么 apply 那个叫旋度定理的时候，你 apply 旋度定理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啊糟，啊这个也不能用，因为基本上 x 平方加 y 平方等于0，在原点你也不能用，哦，所以，啊、哦，你反正你在算这两个事情的时候，你要特别小心啊。觉得说你想要用那个 a 减 b 的时候，啊，你就不能过 x 等于0 ，OK， 就是拐点 a 减拐点 b 的时候，你就不能过 x 等于0那个点。啊，如果你要用那个闪度定理的时候，啊，用旋度定理的时候，你 curl f 的时候 ，curl f 的时候有一个点不能算，原点不能算。啊，所以基本上，通常啦，考试的时候都会像这样嘛，对不对？他会跟你讲说啊，我现在随便给任何一条怪怪的曲线 ，OK， 这条怪怪的曲线呢是一个 arbitrary 的曲线，然后他就叫你积说啊，请问你积这个 f dot dr 这个答案是什么 ？OK。啊，通常会考像这样的问题啊，考像这样的问题呢，基本上呢，你就要自己呢，在这里面啊，有没有？你看到有些考试的题目，它就类似像这样，C 是这样绕，啊，然后这里有个线这样接进来，好。所以基本上，如果他考你像这样的怪怪的曲线啊，就是他要考你任意曲线，任意曲线的这个东西，哦，他这样积起来会是多少？啊 ，f 是刚刚上面给的这一个 ，OK， 啊，这个东西你要怎么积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只要去避开这里就好了，就是避开中间那个原点，因为原点那地方不能算嘛，所以基本上就是这样绕，绕一圈之后这样子绕进来。啊，再说这样把它绕出去，就这样给它绕一圈，
所以把这个原来的 c 呢改写成 c， 再加上这一段进来，然后逆时针绕完之后再这样出去，再绕回来。对，就这种麻烦。所以就把 c 改成像这样，啊，这个答案呢会等于啊，那个中间不能用而已啦，只有中间不能用，所以你就叫 c star 呢 ，c star 就是刚刚那个 c 再加上这一段，然后再加上这样一段 ，OK， 不能，当然不用这样写，对不对？所以基本上呢，你会发现呢，这个答案在 c star 上面的积分啊，对啊。都很低啊，啊，这个答案会等于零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最后的答案呢，只剩下什么？只剩下后面那个答案绕一圈，啊，所以你就会发现说，啊，你这样子绕啊，哦，啊，跟你这样子绕啊，答案会加起来会等于零嘛？所以要把里面这个逆时绕的这个答案把它积出来 ，OK， 那答案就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最后你会发现说，啊，这个答案呢，它会等于。在里面那个圆啊 ，C 还有 C， 好算了，只剩下最后这一段这样绕，画错了，这个答案呢就会等于在里面这样绕一圈的 F dot dr， 好，啊，这个答案积出来应该就是二拍啊，啊，所以基本上你们有一个。物理上的定义的东西好像是这个吧？那这个算出来就会等于一 ，OK？ 那这个东西叫做 Wounding Number 的样子，啊，就是那个绕体圈啊，就是这，就是你可以透过这个积分，你就知道这个函数这个东西绕了整个东西绕几圈。我拼错啊，可能拼错。那么听起来像风的感觉，好，然后呢，这个刚刚同学来问一题啊，是一模一样的，哦，那一模一样的那一题是什么呢？它是出 F 啊等于这个2R 除上 R 的三次方的样子，对吧？好像这个啦，就是那个什么那个。重力场或是磁力场、电力场，好这一类的，好重力场，好这个重力场，假设你 F 用这样做积分的时候啊，它可不可以变成整个体积里面的积分？差哪一个地方？差一个点，对不对？差，因为那个 R 等于零的时候，这是不能算的。OK， 啊这个是，这个它的闪度啊，你可以把它算一算，它的闪度也是零。好，所以。基本上呢，你会发现说，在整个 service 里面要算的时候，你要扣掉里面那个怪怪的东西，对不对？你要把里面那个怪怪的东西扣掉。所以，哦，这很难画。三维空间里面，哦，所以如果你三维空间 S 啊是包含原点的某个图啊，哦，包含原点。它的某一个曲面，好，当然是很正常的曲面啊，在课本里面可以看得到，它用 regular 这个字，哦，就是 S 是一个包含原点的一个很正常的曲面的时候啊，哦，啊，你就你在积这个 service 的积分的时候啊，可不可以用闪度定理去做呢？因为 divergence 等于零啊，你可以去算一下它的 divergence， 它发现它等于零，啊，等于零之后你就会发现说啊，这个东西能不能这样做？不行，因为它有一个 r 等于零的地方，哦，它有一个 r 等于零的地方，所以同样的方式啊，就是在这个三维空间里面呢，本来你是给定了它一个怪怪的一个曲面，哦，把它包起来，对不对？啊，给定这个怪怪曲面包起来的时候，你不能这样直接积啊，因为你不能直接用这样用闪度定理，因为它有一个 r 等于零的地方，所以呢，它就在这里面啊，给它一颗小球。哦，啊，给它一个小球之后呢，这个 normal 是朝这边的嘛，哈，啊，这个 normal 呢就朝这边 ，OK， 啊，它就等于是，等一下你这个 S 在外面积分的时候啊，哦，
基本上 S 也是不能只用 divergence 定理的，所以呢，你就造了一个 S star 啊 ，S star 呢就是原来的 S 啊，再加上那一颗小球 ，OK， 啊，等一下你在整个式子在积分的时候啊，你再重积分这个这样子 S star 的时候啊，然后那个什么 F， 不错。F 去内积法向量哈，算它的通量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等于零。OK， 啊，所以等一下的答案呢，你就会发现说，你要积分这整个 S 的时候啊，这其实跟在你这小球上面做积分是一样的。OK 吗？所以就会发现说，在整个怪怪的 arbitrary domain 里面，哦，就随便一个 surface， 你去积，积出来的答案跟在这个球上面积是一样的。OK， 啊，那积这个球上面你去积，积出来的答案刚好就等于4π2，你可以自己积积看，哦，这个答案积出来就是4π2，因为那个 n 呢，你在小球上的话 ，n 会跟 r 是一样的，哦，啊 ，n 跟 r 一样的时候啊，刚好消掉一个 r， 对不对？消掉很多 r，n， 然后 ds 那个 ds 算出来应该就跟 r 消掉，哦，那你跟 r 消掉之后就刚好就是。我听懂了，在球上面积分的时候 ，n 的向量会是 r， 跟 r 一样，然后除上 r 的那个半径。OK， 啊，所以那时候你就会刚好把那个 r 消掉，啊，等一下整个积分的时候只剩下积分那颗球，啊，是积分那颗球的表面积积出来就是4π r， 那这样答案就出来了。OK 吗？所以那课本上有一个 example 就是积这个重力场。哦，啊，整个这样绕一圈的这样的积分 ，OK， 啊，反正就是你要把不能用的地方，你都要把它扣掉。举例说，像刚刚的这一个，你在 apply 旋度定理的时候，你要把中间那颗圆点扣掉。举例说，像这个，你要用闪度定理去算的时候，你也得把中心那个圆点扣掉。哦，啊，所以啊，扣掉的方式就是找另外一个曲线去把它包起来，或者找另外一个曲面把它包起来，让它可以算 ，OK。好，就这样而已啦，没什么。好啦，再来要讲让大家会疯掉的，圈入我嘛，对不对？圈入我呢，基本上是一件，很复杂的事情，就是那个 x 不是 x 啊，哦，你要一维的时候很简单啦，一维是 x y 等于 f of x 啊，假设 x 是一个 u 的函数的时候，我怎么能够算 dy du？ 对不对？啊，就是用。圈入我，你就把它换掉，写成 dy，y 对 x 的导数，再乘上 x 对 u 的导数，对不对？啊，二维呢？二维 O 不 OK 啊？二维写出来，二维很麻烦。二维基本上那时候教大家几个方法，对不对？哦，然后呢 ，x 呢 ，dx 呢会等于 xu 乘上 du 加 xv 乘上 dv， 然后 dy 呢会等于 y 对 u 的偏导数乘上 du 加 y 对 v 的偏导数乘上 dv， 对不对？所以基本上那时候有告诉大家类似像这样的东西有没有？啊，讲后边那种鬼东西嘛 ，yu yv 对不对？啊，乘上 du dv。OK， 好，所以这里有一些很麻烦的东西要你换，对不对？举例来说，你怎么算这个 f 对 u 的偏导数？那，啊，当然你要把 ds 换进去嘛，然后把 dy 算进去嘛，啊，把 ds dy 换进去之后，你把跟所有跟 du 有关的东西，你把它收集起来，你就会发现下面这件事情嘛，就是 f 对 u 的偏导数等于 f 对 x 的偏导数乘上 x 对 u 的偏导数加这个 partial y。partial y partial u， 好，或是你写成这样 ，fu 呢等于 f 对 s 的偏导数 ，x 对 u 的偏导数加 f 对 y 的偏导数乘上 y 对 u 的偏导数。
那 FV 呢，基本上也是这样算，啊 ，FX 对 V 加 F 对 Y 乘上 Y 对 V， 好，就是你要用圈入的方式去算这种换来换去的，有没有？对啊，你在这个换来换去的过程当中啊，换来换去的过程当中，你就会有那个这些 Jacobian 那个 match， 啊，这 Jacobian match 呢，基本上 determine 了这个东西嘛，行列式子，对不对 ？YU YV 啊，乘上 DU DV 嘛，就是你在换那个 Jacobian 的时候，你要自己去。因为等一下在做这个重积分的时候，你也要会换这个 DSDY 换成 DUDV 嘛，对不对啊？所以接下来就剩下这个啊，就比较简单一点了啊。不过我们常见的啊，二维里面常见的啊，就是极坐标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你自己该换的要会换，对不对啊？所以基本上你换完之后。有没有一个 DSDY， 它等于 RDRDC 塔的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啊，然后那个，然后上次那个啊，如果你真的要考到很难的啊，就是像上次我曾经考到这个东西嘛，换一次给你看，换那个 Laplace F 给你看，就是这个换完之后，它就会变成 FRR。加 r 分之一 fr 加 r 平方分之一的 f 西塔西塔，啊，那个是上次不是有硬干全部换了一次给你，对不对？就全把左边右边全部上完，你发现它真的相等。OK， 所以基本上这个你要换很长一段时间才有办法把它换出来，哦，但换过一次之后自己就知道了 ，OK 吗？啊，这是一维的嘛？一维的你会换，二维你会换啊？三维的嘞？三维的有没有？三维的有个这个啊 ，y 等于 r sin 西塔 ，rz 等于 z 的那一个啊，对不对？柱坐标啊，好啊，三维的还有一个啊。x 等于把 r 换成 rho sin phi 的那一个啊，好啊 ，y 换成 rho sin phi sin 西塔 ，rz 等于 rho cosine phi 的啊，有没有？所以二维跟三维嘛，哦，常换的几个坐标换给你看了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有没有？DSDYDZ 啊，直接先这样好了，就是 DX 你也可以写成 XU 乘上 DU 加 XV 乘上 DV 加 X 对 W 乘上 DW， 对不对 ？DY 也是这样子的，哦，Y 对 U 乘上 DU 加 Y 对 V 乘上 DV 加 Y 对 W 乘 DW。啊，然后 dz 呢也是这样的一个量，虾秋生，对不对？加上 v 对 w 乘上 dw， 啊，这时候你又可以写出 ds dy dz 啊的这个整个转换的公式呢是这样子的 ，x u x v s w， 对 ，y u y v y w z u z v z w。然后呢，整个给它乘上 dx dy dz， 啊，写错了，整个乘上 du dv dw， OK， 然后你就会有 ds dy dz 等于这个东西的行列式子 ux v s w， 然后，哦，太长了。z u z v z w 乘上 d u d v d w， 哦，畜生啊！然后你们自己那个自己记哈，对不对？这个的 d v 呢会等于 r d r d 西塔 d z，
那这个的 dv 呢，会等于 rho 平方 sin phi 的 d rho d phi d theta。好，啊，这个你们自己把它换出来哈。啊，当然，因为没有要加新的了哈，就是16章的最后一章，其实在讲的就是到达这个等级的 ，OK。但是它还包含，所有后面的那个换的东西换给你看，包括什么克罗啊，不会不会。就是你在向量微积分的时候，不只可以 dv 可以换啊，你也包括那些克罗啊，然后它的坐标系 u 什么是 u hat v hat 跟 w hat， 好，它就整个算出来，算一次给你看，然后整个 curvilinear 的 coordinate system 它也做给你看，16章的最后面，哦，你有空的时候再去看啊，16章最后面，只是跟你讲一下，反正不要教心得了，就是16章后面再跟你讲说一些。曲线的那个直角坐标系，好，曲线的直角坐标系就是它 localize 去看它的时候，就是 u 等于一个常数，像这个 u 等于某个常数跟 v 等于某个常数 ，u 等于 c 1跟 v 等于 c 2，然后呢，它就会有一些正交的结果，就是说它的 normal 跟它的 normal 啊，这个是加90度的，好，啊，然后在下面这里呢，它会告诉你说。u 跟 v 跟 w 啊，你会发现说 u 等于常数跟 v 等于常数跟 w 等于常数啊，这些东西啊，他们所弄出来的东西就会正交，就是举例说下面这几个其实都是，好，啊，基本上可以换一些怪怪的公式啊，可以换给你看，好，这是微分的部分啊，比较 detail， 哦，因为这个东西需要你熟悉，而且你要会换过，就是你要曾经会换过啦，不然你没有换过，没有那个经验。考这个考出来一定也会死一堆啊！不信我们来考个 FR， 大概就死一堆了，对不对？直接背出答案，如果我考的不是 R cos 跟 R sin， 就会死很惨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所以这边都变换的问题啊，是一个很麻烦的问题，但是是一个非常 detail， 非常 detail， 就是你得真的动手算过，你才知道答案是什么，没有那么 trivial。啊，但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木配的好像可以帮你算，好，你可以自己找那个指令把它找出来。好，这是比较 detail 的事情啊。啊，另外一个比较 detail 的事情呢，其实就是那个，区域的描述，就是。怎么去描述一个区域啦 ？OK， 啊，这是剩下一个比较 detail 的事情了。剩下比较 detail 的事情就是这个，就是，比如说你们要怎么会去描述一个三角形的区域啊，对不对？这个 OK 吗？在积分的时候，你们会常遇到这些事情啊，哦，就是怎么去描述一个怪怪的区域啊，比如说像这样，对不对？不过二维哈，二维这个东西啊。是简单的啦，就是画个图，你都可以画得出来。啊，要跪求无路了，举例说就是这一种，就是一个柱子啊，然后跟一个什么鬼东西的有没有？跟一颗球，然后交集的地方在哪里？啊，对啊，这个球可以，这个球可以不用摆在正中心，球可以摆这里。哦，那这个时候就非常需要跪求无路了，因为这个如果你没有图，你这个区域描述我就不相信你描得出来，对不对？就是你要怎么切，然后把那个答案切出来哦，才能够把那个，就是最后你都需要把这个东西啊换写成类似像这样子的事情嘛，就是 x 从哪里到哪里，对不对？啊 ，y 从哪里到哪里，你要写成这样之后，你才有办法去对它做这个范围里面的。面积分啊，啊，这个你要做体积分的时候也是一样啊，你也得需要告诉我说 x 从哪里到哪里 ，y 从哪里到哪里，啊 ，z 从哪里到哪里嘛，对不对？这是非常 detail 的事情啊，啊就是啊这至于这里怎么样看出这个东西是什么吼，没有图，第一个没有图就纯粹考大家那个三维的建构能力，对不对？你知道那个柱子跟一颗球中间交集长什么鬼吗？
不给就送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区域的描述啊，是剩下里面比较复杂的问题啊，就是没有你没有练习过，你可能也不晓得怎么把这个区域描述出来。啊，觉得说横着切、直着切啊，对不对？上次有人考了一题什么？上次不是有人来问一题什么？好像是这样子，它还只是一个 cube 而已，对不对 ？cube 而已啊，但是那个 cube 呢，它不是这样切，一个是斜这个平面，从这一根杠杠到这一根杠杠斜这样的平面，啊，第二个呢，好像是通过这三个点的平面，然后整个把它切掉之后，请问这样切完之后剩下的那个东西是什么？对啊，类似像这样，哦，就是像这样一个怪怪的东西啊，啊，就是也不是很好描述啦，你自己要想办法切出来，即便我现在把图画给你，可能也不知道那什么鬼东西都是，就是。在这个的下啊，那个的上面，你听懂吗？哦，像那个感觉，就是一个是长这样的平面，哦，然后另外一个是长这样子的平面。那，啊，请问这两个平面一切下来之后，在那个平面以下，在这个平面以上，那个什么，这个平面到底在哪里？的区域？上次有人问的啊，就是这个蓝色三角形的下面，这个黑色的上面，然后在这整个 box 里面那个 region， 我就不相信这个很好描述，对不对？光这个四边形的啊，这个 cube 里面的东西你就不见得描述的出来了，对吗？因为那个你还记得吗？你要 x 方向要这样切，y 方向要这样切，地方就是你要切 s y z 这个方向。三个方向一切下来之后，你要把那个，哦，就上次有曾经提过的啊，就是接下来你可能是从沿着 S 方向这样给它切一刀啊，要把它切下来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把它切下来之后，切过去这个之后，你就会发现说有一边是这样，然后斜这样再下来，然后再过去，然后再下来 ，OK， 你就切出一个，怪怪的五边形来。OK， 啊，这个怪怪五边形，你还要在平面上把这五边形的五个顶点描述出来之后，你才有办法为它画，就是写那个 y 从哪里到哪里，啊 ，z 从哪里到哪里，这样子一个东西，所以没那么简单哦。即便是这样，一定要这种一定要跪求五路的哈，哦，这个没办法，对，因为没有图，其实二维还好啦，二维真的是还好，但是三维没有图，你真的很难想象。这样可以吗？反正一定会经历五路大家，不是啊？对，尽量，好，尽量高中数学，尽量高中数学。啊，剩下还有什么问题？两分钟，快点。偷窃，啊？偷窃？什么时候？现在要考什么？现在会考。这还用问吗？下礼拜考微积分啊？内容是什么？内容？微分加积分，我还没出，我怎么知道我有几题啊？对啊，最后一题，那个披萨。你在挑你的名字吗？是 bonus 吗？啊？是 bonus 吗？看你们啊，反正披萨就披萨来了，会有加分题啊，一定会有加分题。我一定会让那个120分的有机会可以过关，好不好？你会侮辱我们的智商吗？啊，会侮辱你们的智商？跪求侮辱我！既然大家都跪求了，那我们就不侮辱一下，不是？糟糕，好吧，反正就是一定出到120分啊，对，一定要让那个不能过的还是可以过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你自己想要放弃，那我也没办法。考一半分数，因为很多人只要考一半的分数啊，大多数的人应该都是在六七十分以下吧。可以再多一点有啊，会再多一点啊，可以再多老师减掉的体重啊，然后呢？我减多少？目前应该是一点多啊，就是跟上次一样，没有差多少。但是这个礼拜可以努力的冲刺一下，对不对？搞不好等一下中午就跑去走操场去了。我现在很瘦吗？有瘦，而且现在师母说晚上只准让我吃那个而已，只能
晚上只能喝的，不能吃的。好。熬夜问的。对对对，那他一分没有给上去的。其实那是我有给的，只是我给完之后，突然间我可能被叫去做什么事情，然后回来就超过时间。先把车等他们改，等助教改完啊。对，你们如果有什么作业成绩还有问题的，赶快啊，趁礼拜三问助教。礼拜三问助教哦，那好好跟他们道别，不是，啊就最后一次助教跟你们那个上课哦，好，好悲哀吗？没什么好悲哀的啊，就差不多就剩下期末啦，对不对？啊，不会很悲伤啦，还好啦。QQ 吗？你就要离开大一，迈向大二啊。听说很悲伤，差不多啦，还好。不用太担心，反正大概就是考这个吧。好，没了，还有吗？还有什么问题？没问题，我们就下课咯。复习完毕啊，礼拜三你们就看看有没有什么习题还要问的，好，就顺便拿来问一问吧，对。好，反正15章、16章其实我也给了，只是说给了是给了，反正不会考再说。好啊。